砰的一声，领导说着什么，小男孩在旁边哭泣着。女生走在路上，结果被大车撞到了。她再次醒来，成为男孩的姐姐。而她现在那么冷静，是因为现在她穿越了，穿成小说里面的人物。男子问她的名字，她回答道：塞莱斯汀，埃文家族的长男。他原本叫做塞莱纳，他假扮成弟弟塞莱斯汀的原因，就说来话长了。在长达200年的领土争夺战之后，希尔顿王国最终取得胜利，希尔顿王国成为了福士特帝国。诺克斯·杜希尔顿加冕自己为第1任皇帝，且更名为诺克斯·里福士特。但是帝国的储军太过弱小，贵族们根本没有忠心的拥护他。为了守住皇太子的位子，他需要力量，因此只属于皇室的军队应运而生。所有年满18岁的男子都必须入伍参军，反对者就要死。最终第2任皇帝格罗·里福士特守住了皇位，并且利用军队统一了国家。他的弟弟在退伍后，因为家庭的贫困，成为商人来挣钱，被伊格尼斯皇子找到了。不久之后，塞莱斯汀就成为了皇子的手下。他和他父亲一样，在剑术方面很有天赋。3年后，塞莱斯汀试图暗杀皇帝的私生子，也就是小说的主角是不幸去世。不仅如此，因为帝国法的规定，塞莱斯汀的家人不久后也遭到了连坐。他不明白为什么，而他的弟弟就在身边。真的是转世的话，还不如转生成主角的朋友或者同伴呢。但现在塞莱斯汀是他唯一的双胞胎弟弟，小说中反派的帮手，因为暗杀主角导致家族没落，然后他是他的姐姐，必须逃跑。有没有什么办法？这是幻想世界，一定有魔法或者其他什么。身后有人叫他的名字，问他那么小已经开始读这么难的书了，真聪明。西蒙是他在小说中的父亲，而他在现实世界并没有父母，经常因为这个被别人嘲笑，就算是得冠军了也是这样。但是现在的父亲竟然夸赞他，问他还想要什么。书被放到了一边，这是他从来没有感受到的家庭的温暖。他说到自己想要见到母亲，虽然这是谎言，父亲以为他真的想念母亲。说到他也是，他忍不住流下了眼泪。小说中塞莱斯汀为了摆脱贫困而接受了伊格尼斯的帮助，只要阻止这件事发生就可以。但是现在他没有赚大钱的能力。糟糕的是，在母亲跑路后，他们承担了他的债务。严格来讲，父亲还失业了，几年后父亲也会病倒去世，那就只有一个办法，他要教会他，这世上还有很多比金钱更重要的东西，爱、信仰还有尊严。如果能好好教导他，弟弟就不会被伊格尼斯算计。小说里的塞莱斯汀原本就不是一个坏人，这样应该会有所变化，一定会改变的。以上是他的预想。几年后，在塞莱斯汀入伍前一天，也就是昨天晚上，他收到信。他常说爱是世间最珍贵的东西，所以他决定和露丝私奔。请不要找他。即使是现在，帝国法仍然要求年满18岁的男子参军，如果违抗命令将会祸及全家。管家在向上汇报，这次大多数人还是资质平庸，只有少部分人有天赋。训练中心的评估结果还在进行中，他们可以去看看。走廊上，他提到拉提奥也是平民，名单上都是一堆没有用的人。高位贵族只要上交了罚金，就不需要参军。还有埃文，他是第2代帝国骑士的团长，之前退休，陛下也没有拦住。埃文的长子也入伍了，埃文先生也是他的老师，他儿子的剑术应该也不错。一群人里面，管家提醒了他埃文的具体位置，很快他就找到了。他们看到了之后，感觉有些吃惊，看着太瘦了，他们很担心他拿不起剑，但也有可能埃文先生也不是身材健硕的那一类。西蒙、埃文仅用一柄就长剑就杀死龙的传奇屠龙者，轮到埃文了，但是他的剑术看着超级差。男子看到了很是失望，很快就提示到下一个了，没有什么好看的了，但是他总觉得他像是故意失误的一样。很快他们离开了，这一切都被他看在眼里。男子就是那个让塞莱斯汀走向破灭的人，小说中的反派角色伊格尼斯，小说描述的真形象，他一眼就认出他的。不管怎样都不能引起他的注意，当然也不能引别人注目。要是能像其他贵族一样直接上交罚金逃过参军的话，那塞莱斯汀也就不会那样玩失踪了。现在的处境下，即使还清了债务，也没有给父亲买药的钱，他赚不到那么多钱。长官叫他说，因为他不擅长用剑，所以被分配到工兵了。但是他不擅长用弓，长官说他的意见不重要。他说自己想用剑，但是长官根本假装听不见。当然他技术也很差，会被别人嘲笑。长官还让他5分钟内捡回来，他不敢相信自己第1天就被盯上了。如果他出风头了会怎么样？现在他只能保持低调。终于在草丛里面找到剑了，没有想到一扭头就看到了伊格尼斯。他明明已经表现得很普通，但是伊格尼斯还是注意到了他，他一眼就认出殿下了，但是还要假装只是见过一面。他清楚的知道，这个人既是小说中的反派，也是他生命的噩耗，是个危险人物。他说到自己在训练中心看到他了，现在才能很仔细的看到他长得是什么样子。他问女主真的是埃文的儿子吗？因为他受过埃文的帮助，本想好好感谢他的，但是他突然辞职了。女主说到他挺好的，回家后会代为转达他的感激。突然他握住了女主的手，叫着她的名字，问她有什么需要的。尽管提出他一脸认真的样子，让女主觉得他不是在撒谎，然而他接着的一句话让女主惊呆了。他说想要见识到他真的本事。女主松开他的手，说到失礼了，他得走了。待女主走后，他叫出草丛当中的卢让，说道看来他们抓到了一条大鱼，
鱼，他手掌有茧，手背也有肌肉，他在假装不会用剑，隐藏了实力。但是唯一让他没有办法理解的就是为什么他要隐藏实力。卢让觉得他是不想引人注目，也有可能是另有隐情，不能让任何人知道的秘密。女主回家，看着躺在床上的父亲，她说着自己回来了，但是父亲也没有反应。他牵着父亲的手，说道他会拼尽全力的。伊格尼斯觉得事情越来越有趣了，而女主说道，他不会落入伊格尼斯的圈套中的，无论如何，他都会保护家族的荣耀。但是伊格尼斯已经想让女主成为他的下属了，而女主这边却什么都不知道。在女主小的时候，她在门外就听到了父亲辞去骑士团长的职务，说他们两个已经失去母亲了，所以他作为父亲得陪在他们身边，他们俩是他最珍贵的宝物，他未曾拥有过的家人。但是现在他决定成为父亲的女儿，才过去1天就被发现了，他感觉很是不妙。侍女过来向他埋怨，他的父亲以为太吵，被邻居提醒了，而且他还向他丢便盆。女主表示很抱歉，想帮他洗衣服，但是侍女说自己受够了，现在他要辞职，他是看在少爷的面子上才留了下来，但实在受不了了。女主同意把薪水给他，眼看着他越说越过分，女主生气地阻止了他接下来的话。其实他埋怨任何办法，操场上他爱跑步，教官让他跑30圈，还说他是他带过最差的兵。突然他感觉到熟悉的目光，回过头一看，不是伊格尼斯，他来给女主送水，让她休息一下。但是女主不知道他是谁，他说自己跟着他跑好几圈了，他昨天在神殿，但是女娲族昨天没有去，虽然他没有注意四周，但是很感谢他的水，他喝了水那个人就很开心。女主不理解他为什么那么开心，难道是水里加了东西？喝完之后，女主打算接着跑，他竟然也想跟着他一起跑，他没有感觉到恶意，但是还是停下来问他想要干什么。他说自己从小就很崇拜埃文团长，见到他就感觉很开心，想要和他亲近。他说道，在测试上他也看到了，其实他根本就是废物，远远不及父亲，而女主要的效果就是打破他的幻想。但是没有想到，他说自己是第1名通过了测试，会保护他的。他说自己没有什么目的，就是戏那个要亲近他。女主问他原因，如果没有原因，他就不想结交同伴。男子听到后感觉很是不好，变得看起来可怜兮兮的，搞得像是他是坏人，感觉拒绝他很快他就会哭一样。女主感觉好累，但是没有拒绝他，说他们可以日常打招呼，但是不能表现太亲密。2人握了下手，也算是成为朋友了。而这个时候，女主才刚认出他，拉提奥，冯·福士特，《月之歌》的男主角。他实在是太大意了，即使因为时间太久了，记不清小说的细节，但肯定没有这样的情节。他就是拉提奥。他站在洗手台旁陷入了沉思。伊格尼斯出现在他身后，问他为什么离洗手池这么远。他每次见到他都会面露微笑。女主不想和他说话，但是他还是来问候他自己的情况，还说想见到他的话，他确实很帅。女主一不小心就看呆了，在他的提醒下才回过神。他问起昨天的意见，女主表示他只是遵从父亲的建议。门口的拉提奥等久了，就敲门问他的情况。伊格尼斯问是在叫他，这是非常时刻。他表示这是他新交的朋友，小说里他们俩可是死对头。然后女主直接抓起他的手，为了避免2人的见面，就带着他跳窗逃跑。他打开门之后，就发现人已经不在了。拉提奥作为新兵的时候，伊格尼斯还挺看重他的，他想让拉提奥退伍后像塞莱斯汀一样成为他的下属。但是在拉提奥退伍之前，发生了一件大事，拉提奥被证实其实是皇子。伊格尼斯对此感到不安，之后便和开国元勋伊诺克公爵的女儿艾琳订婚了。然而艾琳对拉提奥一见钟情，令人激动的三角恋就此展开。塞莱斯汀作为一个打酱油的配角，同时引起伊格尼斯和拉提奥的注意，并不在他的计划中。他想要努力活下去。终于来到没人的地方，伊格尼斯已经不行了。伊格尼斯说他体力训练不错，现在他突然抓住他的手就跑，现在要解释原因了。拉提奥则在四处找他，女主的道歉不起作用，伊格尼斯要他无条件的服从他的命令。现在他的同伴在找他，他得回去了。女主觉得欠他人情怪不舒服的，他该庆幸他放了自己一马，毕竟直视皇族的眼睛，其实就已经出局了。女主走后，他叫了卢让过来，而他叫卢让过来，只是因为自己走回去太无聊了。卢让听到都想叛变了，他回过头想着塞莱斯汀，说从今天起开始监视塞莱斯汀，然后调查所有接近他的人，再搞清楚他的实力，制造一个契机，让塞莱斯汀暴露自己的实力。他笑着说道：“乖乖干活。”这让卢让很是绝望。不过话说回来，他得到消息了吗？和预期的一样，看上去是场不错的旅行。艾琳小姐，她今年18岁，准确来说我已经44岁了。26岁时死过一次，她已经很久没有这么疲惫过了。幸运的是，这几天都没有再碰到那个家伙，但是有人竟然故意挑衅他，而这个人也一直黏着他。他已经很不想惹事了，直接无视那些人在那里乱叫。拉提奥的眼神戏也实在是太多了。现在如果是弟弟在这里，他一定很开心，毕竟有2个大佬环绕着他。拉提奥竟然不用训练，是自主练习，他真是极度到胃疼。他还在旁边说着恼火的话，说他一定可以的。拉提奥长得很帅，但是和伊格尼斯比还是不行。他说曾经他帮助过他，所以对
对他有好感，即使他已经不记得了。他听到后很是无语，都是弟弟惹的祸。女主表示他会试着回应他的好意。拉提奥听到了很开心，说着他跑走了，将不能浪费时间了，要去做训练的尽快变强才行。但是女主不需要他的帮助，他已经都厉害了。在小说中，当拉提奥参军时，伊格尼斯和艾琳订婚了，他猜差不多就是现在这个时候。之前没有听到任何消息，意味着马上就要订婚了。说不定艾琳一旦出现，伊格尼斯就会对他失去兴趣，然后当拉提奥看到艾琳，就会爱上他，这简直是完美。那两个家伙的注意力自然就会转向艾琳，那几人有过来找他的麻烦。伊格尼斯在上面看到了这一切，他和一个素未谋面的女人订婚，用他的财力换取他的权利，但是有些不对劲。大公阁下借口太忙而不让他女儿露面，而他在楼上注意到了他在受欺负，之后还一声不吭。伊格尼斯看到了很震惊，但是如让已经习以为常，弱肉强食就是这样，而这种情况很常见，教官也不会去管。上次叫他创造一个契机，让塞莱斯汀暴露实力，现在要马上就做了。女主收拾的时候，拉提奥跑过来问他怎么还不走，四周现在都没有人了。拉提奥说破魔兽出现了，已经派遣了骑士们，现在所有人都得离开，幸好他来了，不是只有通过了测试的前几名被召集了，其他人回家。女主听到后很开心，终于可以放松一下了。魔兽在小说中连接魔界的门有时会开启，魔兽们会从门中出来，这是为了给主角们创造浪漫的相遇而写下的设定，但是现在主角们还没有遇到彼此，所以他猜应该会没事的。拉提奥对他有些欲言又止，最终什么都没有说，但是他也没有问。而他回到家后就发现父亲不见了，被窝还有余温。他离开没有多久，女主着急的寻找，拉提奥好像还在耳边。一群魔兽出现在了训练场后面，后门是通向训练场的，该死的，他只能去找。父亲患上了痴呆，但目前还没有接受过任何的药物治疗，所以他才绝对不会让他一个人出门。他最近太忙了，忘记给后门上锁了，因为无论如何都想找个护工，所以在努力工作。他下定决心一定会找到一所号医院让父亲接受治疗，这是他的失误。伊格尼斯在清理着魔物，骑士们也在厮杀，还有4只魔兽。远处突然传来尖叫声，他很在意，就跑过去查看。埃文团长竟然在这里，他的样子好像受伤了，但是还在战斗，眼见着危险，但是他已经来不及跑过去了，眼见着埃文团长就要被吃掉。有一个人竟然出现了，竟然是塞莱斯汀。小时候他就能打败自己的弟弟，教他练剑的诀窍。父亲在旁边看着，他在现代是剑术天才，一进入大学便被选为了国家代表，参加世界级的赛事。虽然现在在这里作为帝国英雄，西蒙·埃文的女儿活着，熟练剑术，可以说是他的金手指，有着天赋并且善于学习。他在帝国无人能及，而幸好父亲没事。他嘱咐过父亲不要出门，但是他听到魔兽的声音，还是出去了。医生曾经说过，如果他不见了，就去以前他常坐的地方找找。他的父亲本能去往的地方，就是魔兽嘶吼的地方。他即使退休了，还是想为百姓而战。他真的很怕，因为这个世界就他一个亲人了，赚不到钱，没有阻止塞莱斯汀逃跑。父亲病情加重都是他的错。这个时候，身边传来了一道声音：拉提奥这边，话说这片区域的魔兽应该都被杀光了，他们想回去了。长官说，请再稍等一下，皇子殿下还没有下达命令。骑士们纷纷议论。这么一想，皇子殿下可是奋战在前线，不过他们还没有见过。拉提奥陷入了沉思。殿下，终于找到您了，您别突然离开啊！这是殿下击杀了魔兽吗？他什么时候变得那么强了？真是太厉害了！但是这不是他做的，他猜的没错，塞莱斯汀很强，显然他是一名剑术大师。即便埃文团长教导了他，但他的实力还是令人吃惊，甚至远远超过他之前的预计。即便是对于他这个帝国最强剑术者来说，也不可能做到的。其他人马上就会过来，如果他不想被逮到，最好马上带明埃文团长离开。他轻松地背上了父亲，表达了自己的感谢，这倒是让他挺错愕的。现在去皇宫请御医过来，他会开心的。搞什么？他知道他会来，但是御医也来了，他在打什么主意？幸好医生说没有打问题，他很久没有运动了，肌肉有些损伤，好好按摩一下就可以了，所以不用担心，没事的话，他感觉很开心。没有想到伊格尼斯竟然要帮他付医药费，他才不要，而是表示这些钱就从他的薪水里扣。但是伊格尼斯自动在脑海里产生滤镜，觉得他是怕花国家的钱，忍不住多想。女主只感觉很莫名其妙，她的表情是怎么回事？这几天的药一天吃一次，不过父亲没事就好，但是眼前的人还不走。他很擅长演戏，他曾经教导塞莱斯汀不要活的像小说里的塞莱斯汀一样，但他现在才是走上这条老路的人。他真的要变成伊格尼斯的走狗，拨抛弃然后死去吗？西蒙·埃文，帝国英雄，一位被赞颂的伟大人物，他的英雄事迹被大家传承，但是为什么他会变得这么狼狈？一个保家卫国的骑士，如今甚至都没有得到应有的照顾，即使处于这样的境遇，他依旧没有选择放弃或逃避，很是优秀，所以他才更想得到他。于是问起他家没有退休金吗？说多容易暴露更多的弱点，所以他实话实说，母亲把退休金拿去做赌资的抵押了，所以他们只能住在这里。不过他的母亲已经去世了，所以已经没有人该受到责备了。即使这样了，他还是在为家人考虑，不是从骑士的角度，而是从一个成年人的角度思考。他想帮助他，但是他直接拒绝了，薪水足够养活他们了。当问起他为什么隐藏实力，他开始乱说，如果他过于出众，显然会被招为正式骑士，也就没办法逃避战争。若是这样，没人能来保护和照顾他父亲。他刚抬起头，没有想到他竟然离得这么近，还说会以个人的
名义资助他，但是女主才不要，也不相信他的鬼话。但是他很有自信地说道：“明天带给他好消息，不能这样。”他直接抓住了殿下的袖子，意识到自己做错了，但是硬着头皮上了。他想拒绝，但是殿下说再拒绝会有麻烦的，就按他说的做。他真是一点办法都没有。而他出去关门的时候，竟然发现门口出现裂痕。皇子殿下太厉害了，他是这样的一位领袖。塞莱斯汀，你在这里啊？拉提奥，父亲，他为什么让她嫁给一个根本不认识的人？父亲说这是小事，他担心女儿嫁不出去。他不过出去旅行了1个半月，他就趁机安排了一场订婚。他已经说过自己不想结婚，为了满足他自己的贪念，父亲竟然自己的女儿给出卖了。父亲没有在意他的感受，只是让他准备一下，既然不能改变，他要见见这位长什么样都不知道却要和他订婚的无理的皇子殿下。小说中，塞莱斯汀被抓是因为没有成功暗杀拉提奥，原剧情是他因叛国罪被处刑，他的家人随后也被处决。那如果塞莱斯汀不去杀拉提奥，或者他仍然要杀拉提奥，但是拉提奥原谅了他，如果是这样子的话，他就能活下去。现在他唯一的办法就是眼前的人拉提奥，于是他露出自己讨好的笑容，对他是一阵赞美，说着他真是厉害。突如其来的对他的态度转变，让他以为是不是自己做错事了。女主打消了他的担心，这让他以为他终于认可他了，还期待着可以一起去训练。但是身后有人却说不可以。伊格尼斯不知道什么时候出现在他们的身后，他美好的清晨结束了。伊格尼斯想把昨天的事情聊完，和他昨天嘱咐的事情，他是否做了？看到他的表情，女主起了一身鸡皮疙瘩。他要和他到办公室谈。拉提奥在旁边问起，为什么他不能和塞莱斯汀变得亲近？没有特殊的理由，他认为殿下不该干涉塞莱斯汀和别人交往。女主看着二人的气场很奇怪，他们本来没有什么矛盾的，这会是怎么回事？这个时候，伊格尼斯拉住了他，说他现在是皇族接任命的骑士，准确来说是皇子的护卫。这件事他怎么不知道？伊格尼斯笑着表示，他会给他想要的一切。从今天开始，他任命他为他的专属护卫。塞莱斯汀·埃文成为皇子的护卫，可是无上的荣耀。这个无耻的混蛋，以为每个人都会因为他强加的事物而感到开心吗？而且还不允许他说不行，而他拼命降低自己的存在感，避免惹人注意来着。这下完全没有意义了，而且他根本就不听他说话。他在原小说中是这种人设吗？原来的伊格尼斯可不是友善的人。这件事还没有定下来，拉提奥就不会放弃。他在这位强势的皇子面前，甚至都不敢眨眼。这就是男主的勇气吗？敢和皇子直视。现在所有人都知道塞莱斯汀被任命为皇子的护卫，他的朋友还顶撞了皇子。就算拉提奥说他们是最亲密的朋友，伊格尼斯说他们依然有很多的限制，比如他能帮助他，但是拉提奥却不能。这句话他确实没有办法反驳。女主感觉情况不妙，就对伊格尼斯说道：“这里有太多双眼睛盯着了。”埃文训练结束后来皇宫里，他没忘记之前答应的吧，接受他的一切要求。说完他就离开了。人群一拥而上，都在问他到底做了什么。他好不容易的努力，现在都要白费。现在他就要去拒绝他。下午，伊格尼斯的办公室中，他都已经把制服给他准备好了。他心里想着必须拒绝他，但是奈何制服实在是太帅了。伊格尼斯看出他很喜欢，这个只是版型，如果现在量好尺寸的话，明天就可以把衣服改好。今天的话，他怕自己的身份不保，但是伊格尼斯不想给他拒绝的机会，而是直接认真的说道：“他需要他。”女主有一瞬间被他所迷倒，因为他帅气认真的长相。伊格尼斯给他做了一个示范，银勺插入杯子里面会变黑，这就是他要面对的现实，时刻可能被杀死。女主很震惊，问他谁敢这样做。伊格尼斯说只要他成为护卫，就告诉他。这个时候他突然不想知道了，伊格尼斯忍不住大声笑了起来。小说里他才不会这样笑，根据小说描述，他是一个不会被任何事物动摇的冷酷至极的男人，所以读者们更喜欢拉提奥和艾琳的爱情线。但是现在的他真的是自己读过的人物吗？伊格尼斯需要他这样的人才，他以为用这种小奶狗一样的眼神就能打动他吗？虽然冷漠，但并不冷血，他只是一个普通人，这也是他感到奇怪的地方。虽然他也对伊格尼斯的不幸感到难过，但也就仅此而已。他不想做他的护卫，听到了拒绝的话，他反而露出一丝笑容。那埃文团长就要错失见到埃尔夫的机会了。埃尔夫可以治愈一切伤病的神医，他是打算让埃尔夫给父亲看病吗？但是前提是做他的护卫，他在让他做选择。他不想死，也不想苟且偷生，治好父亲的机会，他要不要独善其身？伊格尼斯已经胜券在握，他相信塞莱斯汀一定不会拒绝的。准备这杯茶也是为了激起他的同情心，当然没有人敢对他下毒，但是他也想活着，所以他表示自己不会杀死任何人。在未来的日子里，他只愿意做殿下的侍卫，虽然过程有些坎坷，但他们应该是达成共识了，这让伊格尼斯很开心。然而这个时候房门被打开了，艾琳看到了这一切。在月之歌中，伊格尼斯和拉提奥只为王位相争，尽管伊格尼斯是帝国唯一的皇子，但他却无法成为皇太子，仅仅是因为皇帝认为伊格尼斯还不够优秀。伊格尼斯为了摆脱不利的处境，选择了和同盟者联姻。他与开国元勋伊诺克公爵的女儿艾琳定下婚约，在公爵的影响力下，转变了当时的形势。但是之后拉提奥出现了，兵役结束前，拉提奥在镇压魔兽时建立了功勋，作为奖励，他获得了面见皇帝的机会。皇帝一见到拉提奥，便确信拉提奥是他失散多年的儿子。本来
来拉提奥的母亲是平民，并且伊格尼斯多年来建立的权力结构十分坚固。但是艾琳的爱恋颠覆了这一切。尽管艾琳喜欢随心所欲，可实际上她并不自由。也许她看上去天真无邪，但其实满目疮痍。所以读者们感同身受，期望着艾琳能够幸福。他们会为艾琳的幸福而雀跃。她是从未感受过爱的孤独女孩，本该是这样的，但是真的见到之后，她觉得不是这样的。二人见面之后就开始相互嘲讽对方。艾琳嘲讽他的性取向，伊格尼斯也嘲讽他连猪都不如。这个可怕的气氛是怎么回事？真是可怜啊！需要他家族的权利，他可要好好对待他，毕竟他会打小报告的。但是皇子说道：“公爵可是说了，他不过是让他和他联系在一起的工具人罢了。即使小姐大哭大喊，订婚还是会进行的。如果逃跑会把他抓回来，如果反抗会让他乖乖听话。他现在像个反派了。作者安排他与伊格尼斯订婚，可以说是他最大的不幸。在遇到伊格尼斯后，艾琳活得越来越悲惨。但是他喝了一口酒就说到，真以为他吓到他了。他可以试试他很擅长逃跑呢。这种威胁对他没有用，他要出一个好价格，他才能乖乖的当他的未婚妻。这个艾琳绝对不是小说里写的那个，完全不是一个人啊！但是殿下直接出剑，女主直接挡在了他的面前，说到他不能这样做。首先，小说女主不可以在这里死掉；其次，他也不想看到他死在自己的面前，而且这还是他喜欢过的人物。皇子阴沉着脸把剑收回去了。艾琳看到之后感觉很有意思，比起皇子殿下，他可能更中意这位骑士大人。他竟然提出想要他，这样他可以安静一段时间，这样是不是就万事大吉了？他感觉还挺好的，但是殿下不同意，而且还很生气，还霸道的说这是他的人，下次再敢这样的话，后果自负。他是认真的，他到底做错了什么？但是艾琳也没有松手，说人是有逆反心理的，他想问问骑士大人的意见。艾琳问他选择谁，如果他选艾琳，就能从绝望的命运中挣脱出来，但是他的父亲还等待着救主，所以他表示自己谁也不选，但是他还是得待在殿下的身边，因为他已经答应他了，感觉像是在会议上迎合上司。既然这样，那他今天就先回去了，但他还会回来找他的。临走之前，他还说他是自己的理想型。二人都有同样的看法，感觉他是一个奇特的人。只剩下2个人时候，伊格尼斯还是很希望他能选择他，他现在开始会努力和他变亲近。还有就是没有人能从他的手里夺走属于他的东西。伊格尼斯是反派，有着强烈占有欲的反派，无论表面怎么改变，他依旧保有和小说里一样的天性。他现在只想哭。殿下醒了吗？皇后的礼物。他以为他们已经消停下来了，又开始了啊！不过那么多年，见怪不怪了，清理一下就可以了。关于埃文的工作，士兵们反应很强烈，有些人说他不过是沾了埃文团长的光，都是些连塞莱斯汀一半实力都达不到的废物。但是他们毕竟没有亲眼看见过，但是他可以保证他很强。他现在很烦躁，他还有很多东西需要守护，父亲的性命和荣耀，以及塞莱斯汀的未来。不知道塞莱斯汀会不会真的回来，但是他很庆幸是他在这里，这样然而更好。但是还是让人感觉火大。伊格尼斯为什么那么执着？感觉即使他退伍了，他也还是会纠缠上来。小说最后只有2个人活下来了，拉提奥和艾琳。拉提奥最终登上了皇位，艾琳成为了皇后。伊格尼斯因对拉提奥犯下的罪行被判处了死刑，他的属下护卫都一起死了。他不在乎谁当皇帝，他只是想活下去。就没有让所有人都活下去的方法吗？比如拉提奥放弃王位。伊格尼斯说的这句话，卢让并不相信，毕竟埃文甚至都拿不起剑，也不会用功。殿下问起谁的一剑更大，那就都杀了，打开魔界之门。这次25只就够了。他已经想走了，直接离开这里，但是他已经40多岁了，不能脱离团队独自行动，在这边生活也快20岁了。拉提奥见他脸色不好，对他充满了关心。不过他确实不好，但是他还是笑着说道，他要去给皇子当侍卫了。拉提奥觉得这样对他实在是太不公平了。女主很感谢他的关心，同时他要进入第2个环节，就是劝他放弃王位。但是谁知这个时候竟然有人直接过来找茬，说他像白痴一样，还能当皇宫的骑士。这些人什么时候开始用高人一等的语气和他说话的？拉提奥会站出来为他说话，不知道他要了什么手段才当上了皇子的护卫，但他会让父亲也去买通关系的。但是他们说的这些，女主并不是很在意，因为他才没有空管这些事情。但是那些人竟然嘲讽起他的家庭，但是女主只是笑着回头，微笑着让他们度过愉快的一天。众人都惊呆了。拉提奥最后追上他，问他没事吧？拉提奥是真心的关心他，但是他表示自己好着呢，他不用在意这些，还可以告诉教官。但是他觉得没有必要，低等人才会无聊嘲讽那些优于他们的人，他们比他弱，才会说那些话来彰显自己。拉提奥为此对他更加崇拜了。不管怎么样，他得忍耐下去，祝自己好运。小时候的伊格尼斯就被别人说闲话，说他的母亲是半人半魔，他的父亲也很少把目光投射在自己的身上。而现在他看着眼前的人，说到他迟到了，原本就不情愿的他，现在只能找借口，说自己来的时候出了点状况。他没有再深究迟到的事，问起他和雷迪奥是不是朋友，女主有些汗颜。昨天他们还在吵架，他表示他是自己第一个朋友。一瞬间气氛变得凝固起来。伊格尼斯希望他能和其他普通士兵保持一些距离，谁都保证不了，可能
能一不小心就泄露情报，但是他是1万个不愿意的，毕竟他要和雷迪奥培养感情的，这样也可以救他。所以女主直接就拒绝了，还表示之后感情会越来越好。伊格尼斯表情变得很难看，看着他说道：“这是命令。”到那时，女主觉得他管得有些太多了，这已经是他的私生活了。伊格尼斯看着他说道：“他有天使般的面孔，还有魔鬼般的剑术，太有意思了。最有趣的是，他没有一点私心和欲望。不过他可不一样，他的欲望是强烈的。”女主不明白他为什么对自己那么执着。然而就在二人气氛紧张的时候，外面有人闯进来，卢让直接惊呆了。这场景他总觉得在哪里见过。殿下发现魔界中有可疑动向，魔物又要开始闹事了。伊格尼斯看向他，要他们一起去看看，毕竟贴身护卫要和他一起出战。来到战场上，他真不明白，身为皇子，难道不该真借自己的命吗？可这家伙为什么像个拼命三郎似的，一个劲儿的往前冲，消灭这些家伙，对他来说简直就是小菜一碟。问题是这里人多眼杂，他不能暴露实力，这就是他想要的效果吧。解决完一处怪物，女主找到殿下，让他不要乱窜，他保护起来很累人，但是他不听，在一个地方不动怎么杀敌？而他还想继续这样，只防守不进攻吗？他的职责是保护殿下，他是不会乖乖的听他的话的。他越对他不满，越对他有利，能以这个为借口辞去这份差事。殿下只是笑着说，他做事的风格跟乐婉一模一样，守好他的左翼。而殿下现在喘得厉害，刚才那么镇定是装出来的。伊格斯会这么拼命，伊格斯他为什么这么急于让其他骑士看到他真正的实力？难道是为了皇位吗？他陷入迷茫了，就为了这些，他会冒着生命危险拼命战斗。但明明他是个反派啊，要好好活下去。不光是他，还有身边的所有人，3秒就够了，这次就随他吧。然后他就使出了自己真实的实力。殿下露出了微笑，雷迪奥在远处看到了这一切，女主在远处望着人群，消灭的差不多了。乐婉用瞬间移动魔法尽快将伤员送回，皇室接受治疗。这次的战绩非常好，但是他却并不开心。他确认雷迪奥一定看到了，因为他们对视了，就因为一时的心软，现在他暴露了自己。这个时候女主突然注意到了殿下衣袖上的血迹，原来是他受伤了。他要去叫人来治疗，但是被殿下拦住了。他说自己这种程度可以忍，应该就是在这个时候，这让他感觉很自责。但是殿下不让他去，毕竟这件事被传出去会影响士气，他可是反派。女主没有想到他为什么这样做，去冒这个风险，为什么要冒风险？为什么这么拼命？殿下转移了一下视线，问到他是想询问他为什么想当皇帝。伊格斯说的是他想活下去，只有当上皇帝才能继续活下去。他一直忽略了一个事实，那就是不单单他一个人要面对死亡，其实所有人都在害怕死亡。女主表示以后只负责保护他，所以请殿下不要再干一些危险的事情了。看着他现在的模样，眼睁睁地看着他死，这种事他确实做不到，毕竟他还没坏到这种程度。殿下这个时候还笑着问他是不是在担心他，明明他现在很严肃，虽然这种程度还要不了他的命，但是他的结局已经注定了，必有一死。伊格斯还说着佑他的保护，自己一定不会死。看小说的时候他想过，这世上没有那么多烦心事，而且每个人都幸福快乐的生活该多好。他现在一点都不像反派，而且也没有做过坏事，现在他想要殿下活下去，但是如果他做出格的事情，他是保护不了殿下的。指的是他为了皇位不择手段，他希望殿下能正大光明的继承皇位，也就是出于道义。陛下也在乎，他下也在乎，道义并不是谁都不在乎的。但是殿下转过身说到自己没有办法选择他那条路，但是他可以成为殿下的向导，如果能成功的说服他，也许他们都能活命。他必须改变，这样才能拯救自己，甚至拯救所有人，只有这样才能过上好日子。传下需要走的正道之路，就由他来做向导吧。但是殿下没有牵他的手，他说到他的话有些无理，但他选择原谅他，因为此刻他的心情很愉快，他真的很心肠他，有些相见恨晚的感觉，请一定要效忠于他，别让他失望。而女主真的很想拯救他。伊格斯独自坐在一边望着天空，他的表情很复杂，但是并没有生气。他感慨地说道：真是无理的家伙。仔细想想，乐婉也说过不少这样的话，类似让他走正道的话。说到这个，乐婉就来气，他当时是直接挂了自己一整天，而战场已经打扫完了，总共牺牲了3个人，一会儿神职人员会来处理尸体。这个时候他也注意到殿下受伤了，看着要赶紧治疗，他的伤口冒着黑气，他有魔族的血统，多亏了这个才能打开魔界之门。以前他以为这种能力没什么用，后来才发现对他很有用处。打开魔界之门，弄出魔物后进行消灭，再大肆宣扬他的战绩。现在魔界之门先关闭一段时间，是因为他这次战死的人需要他亲自去看看，他们是卡森的儿子和泰罗的儿子。打开白布看的时候，他忍不住大笑，看来这里疯狂的人不止他一个。女主这边已经累坏了，她知道皇太子已经生气了，这实在是太正常了，毕竟谁听到这样的话都会不开心。她感觉今天好倒霉，突如其来的袭难，与魔物的战斗，与伊格斯的争吵，还有雷迪奥。她回家打时候就发现门锁被打开了，意识不对的她赶紧把门打开找父亲，谁知道后面有人袭击，她干预迅速的抓住了那个人，没有想到竟然是弟弟。男主这边他发现死的这3个人都是剑伤，是有人趁乱杀了他们。女主已经开始胖揍弟弟了，他跑走之后竟然还有脸面回来，女主真不知道他到底是咋想的，逃跑就算了，还挑在入伍的前一天。他知不知道这一年他怎么过来的，而且只留下一封信就走了，就因为罗兹他都可以放弃家人，对他来说家人就是那么不重要的。弟弟这个时候大喊着罗兹生病了，躺在床
床上昏迷好几次，他想让他待在他的身边，他不忍心离去，所以很抱歉，可以随便姐姐打骂。之后的烂摊子他会处理的。面对他的说辞，他只想好好揍他，而且现在已经没有办法挽回了。而罗兹现在不太好，他担心父亲和姐姐就回来了，打算看看。听到之后，女主很不满，所以他就撬开门锁，鱼鱼溜进来了。钥匙丢了吗？然而弟弟说自己的钥匙你没有丢。身后传来的熟悉声音让他的心咯噔了一下。在殿下那边，他说着这种事情只有那个人能干出来，而那个人就是雷迪奥。他拿着剑出来，笑着说道：“他们的戏演完了吗？”雷迪奥小时候落水，是一个女生跳进水中救了他，而那个人就站在眼前。女主把弟弟扔到后面，他现在有很多的问题，但是首先他家打门锁怎么回事？然而他无辜的说道：“看到家里没人，他就进来了。”女主陷入了沉默，他这样做还有理了，他竟然还搭话说对，现在的雷迪奥还是个新手。原著中的雷迪奥是一个孤儿，没有固定住所，到处漂泊。有一次，他偷雇佣兵的钱袋被抓了，后来就做了雇佣兵团的杂役，期间学习剑术，挖掘潜力，后来成为了抵佣兵团的中坚力量。目前这家伙还不知道怎么区分善恶，他认为对他好的人就是善人，对他不好的人就是恶人。直到遇到伊莱雅后，才开始学习礼仪和道德，然后逐渐成长。所以他直接说道：“要是再遇到别人家里没人，正确的做法应该是在门外等待或者离开。”雷迪奥笑着说道：“下次一定。”难道这些不应该是伊莱雅要做的事情吗？剧情的发展偏的越来越远了。他还走过来问他是不是生气了，这是他第一次知道要在外面等着，毕竟他的朋友都是直接进来的。女主说道：“下次不要这样了，私闯民宅就是在犯罪。”但是雷迪奥紧接着问他冒充弟弟塞莱汀入伍就是在犯罪是不是？但是他很快表示之后不会说出去，而且他从一开始就知道他是塞莱纳，知道他不想让别人知道，他也就假装不知道。关于名字，他之前和他说过，他救过他，恩人的模样他不会忘记。后来他喜欢上他了。女主很震惊，他都不知道，而且不知道哪里出了问题。看到女主一直在躲避他，雷迪奥表示下次一定不这样了，而且他等了他10年，不想让他再逃跑了。他还在继续向他表白，然而女主直接甩开他的手。虽然他喜欢自己，但是他没有必要喜欢他。雷迪奥有些不好意思了，女主直接拒绝了他，表示自己无法接受他的心意。他的表情瞬间不好了，但是他话语一转，说道：“请努力成为他能喜欢上的人吧。”他问道：“该怎么做？”女主心想，还不是一般的混小子，他就像一条发疯的恶狗。首先要保守这个秘密，然后别惹事，比如说不要跟皇子殿下发生冲突什么的，然后就是以为不要杀了他。雷迪奥听到后有些激动，他只会杀掉伤害他的人，而且承诺有他在，以后不会有人伤害他的。女主听到这句话，感觉有些不对。皇太子这边他已经处理完魔物，父皇只是把资料甩给他，说到这是他的本职，没有必要弄这些没用的东西。父皇从来没有想过给他赞赏，他就这样出去了。杰卢恩德斯公爵在门口，他当今皇后的亲弟弟，他问候了自己好吗？他表示很好。看着进去的公爵，他总有一天要铲除他。乐婉跑过来说到没有找到，估计是已经跑掉了。说起那件事，他只是说是未遂，总之先回去，反正明天训练的时候会看到雷迪奥的，他是不会扔下塞莱汀的。塞莱汀好像还没回来，他说去探望一下父亲就回来了，现在还没有回来，他要去看看。而文件就交给乐婉处理。参加舞会的时候，他就带着塞莱汀。乐婉说道：“他这个想法是很好，但是文件必须他来整理，毕竟他应该不像当昏君。”皇太子顿住了，他那不确定自己能当上皇帝，毕竟父皇并不想传位给他，毕竟年轻的皇后一定还有子嗣，他的直觉一向很准，他现在必须要去寻找塞莱汀了。女主这边听了他说的话很震惊，他还说着自己会处理好的，不会被别人发现。女主这个时候才明白，他已经逃避不了了，现在的故事线不再按照之前的剧本发展了。而皇太子这边，乐婉已经明白他就是不想处理文件，找的借口。晚上他回来已经很晚了，来见殿下，而殿下已经躺在床上休息了。不过他看到殿下之后，居然觉得安心了，看来他受了不小的冲击。不久前，他因为和雷迪奥理论关于杀人的事情，用尽口舌，最终他开心的回去，还表示会把门修好。而造成这一切的原因，都是自己不争气的弟弟。他看见弟弟就像揍几拳，来到房间帮父亲把被子盖好，他让弟弟把骡子接过来一起住，这样他还能照看一下父亲。现在他要去见皇太子殿下，因为他现在是皇太子殿下的护卫骑士，看好家，他会在天亮的时候回来的。弟弟很感动，心想不愧是姐姐，她简直是最棒的。关于他来晚这件事，他真的感觉很抱歉，因为是一些家事。殿下问起父亲的情况，父亲一直在睡觉，目前暂时还看不出来，不过气色倒是红润了不少。皇太子想要到时候来探望，他表示欢迎，毕竟他家对任何人都是敞开欢迎的。天色已经很晚了，皇太子要休息了，身为侍卫他只能在旁边看守。皇太子开始脱衣服，女主看到了很不好意思。皇太子发现了他的表情，说到自己好像是他喜欢的类型，他一下子就被看穿了。皇太子表示自己长得再帅，也经不起他这么一直看，这样会很失礼的。他问到他难道是喜欢男人，但是他也能理解，谁让他是男女老少通吃的理想型，即便这样，他也不能喜欢他。首先皇太子肯定自己是个异性恋者，女主表示绝对不会发生的，不过殿下可能会喜欢上他，这件事是可能发生的。二人打了个赌约，女主建议赌上100个金币，确定他一定会输。女主觉得自己一定会赢，仿佛已经看到钱在眼前乱晃了，但是眼前这张完美的脸还是让他忍不住脸红。殿下还在靠近，
说到目前为止，所有当过他护卫骑士的人都控制不了自己喜欢上他。然而这个时候，他突然看到一个报告，荒野地带研究报告，然后就直接推开了皇太子，推测倚靠山脉的荒野地带中有黄金矿藏，尽快向该地带派遣调查员进行调查。那是雷迪奥生活过的地方，虽然有点不喜欢，要赶整整5天的路才能到达那个地方。去那里拿到调查报告后再回来，需要1个多月的时间。他要是一个人去，那可是逃脱这疯子掌控的绝佳机会。但是他要求一起去，他的选择是跟他一起去，还是自己独自留在这里。第二天早晨，皇太子也没能睡个安稳觉。如果他能做皇帝，就不用为了安全问题每天提心吊胆。突然他想到什么，起身叫着赛莱汀，他就站在门口睡着了。皇太子有些无语的想着，他真是一个宽厚的君主。他用魔力把赛莱汀放在床上，这要是被赛莱汀知道了，又少不了挨骂。看着眼前秀气的赛莱汀，说她是女子都不为过。关于那个报告书，他本来都是不想去的，但是看他的反应是想和他一起去的，而且那个简单的游戏他还挺喜欢的。他对赛莱汀还是存在怀疑，想着扒开他的衣服看看他到底是不是男人。然而这个时候有人敲门进来，是乐婉来给他送资料，这让他想到一个好的理由。乐婉看着躺在床上的赛莱汀，觉得自己真是命苦，骑士的日子比他好过多了。他们讨论工作的声音把女主吵醒了，她起身就发现自己睡过了。皇太子说道，今天舞会的护卫工作就交给他了。裁缝马上就到。女主突然感觉不妙，她现在想到的办法就是赶紧回家一趟，说自己忘记一件重要的事。被问到有没有其他家人，她心虚的回答是的，然后回到家就让弟弟快点换衣服。她说了1个小时后就回来，现在弟弟要快点换衣服，量完尺寸他就溜出来。皇子殿下应该不会看量尺寸的过程，他看起来挺忙的，如果真的被认出来，他就赶紧跑，然后死不认罪。于是弟弟就过去量尺寸了。他做梦都没想过，居然有一天能来到皇子宫。姐姐做到了，他要是长子就好了。量完之后，裁缝说制服2个小时后完成，到时候请前来领取。他回去在路上走的时候被人撞到，那些人直接当着他的面就议论嘲讽姐姐。原来他的姐姐在这里过着这样的日子，为了姐姐他要变强。这个时候身后有人叫他，是皇太子，他得赶紧跑。皇太子发现了他有些不对劲，刚想触碰他的时候，身后有人叫塞莱汀，是昨天那个疯子。2人并不是很对付，一见面眼神就火花四溅。雷迪奥说着教官找他，就眼神示意他过去。皇太子面色很不好，他刚想退下，就被皇太子拦住了去出，问他嗓子怎么那么哑。他一个教官为什么要见皇子宫的人？他只感觉小命不保。女主在门口等着，心想弟弟怎么还不出来。